我已剪断我的发，剪破了牵挂，劝你抵不被爱的分叉。长长短短，短短长长，一寸一寸在挣扎。有的时候很浪漫，遇到一个人就觉得应该就是就他了吧，就前一辈子有看过对方，有这种感觉，众朋友厉害啦！一起来欢迎我们梁咏琪。葡萄喉咙沙哑，黑底拼命装傻，我故意视而不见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put your hands together. 琪琪，琪琪姐，有，哇，哎呦，太感动了啦！台北，你多久没回来？有一段时间了。一段时间，今天很突然哈，听你在唱短发的时候，那眼睛是噙着泪水的。台湾的歌迷久等了，我终于来到台湾的。一定要来，来，再来一个掌声鼓励一下。很久了，要来，一定要来，然后大家都关心啦，对不对？有时候我们是像我本身就是完全不八卦的人，好了，小八卦一下啦，就大家关心啦，怎么会那么仓促？突然间我遇到一个 Mr. Right， 什么叫仓促？对呀，遇到对的人就。他是偶然当中嘛，是旅游吗？还是什么？对，旅游的时候很浪漫，遇到一个人就觉得应该就是就他了吧，就前一辈子有看过对方，有这种感觉就对了。没有，就是他跟我说的，他跟我说，他说他觉得他上一辈子有见过我。这一招我也常用。那就很管用哦。你结婚，我整个心死了，因为你是我唯一的偶像。你有听过我喜欢过任何一个香港的女明星吗？没有。这一场里面没有，就对，这一集没有。真的 ，Only you，Only you， 我相信的。我直到你结婚了以后，我才死心，我才当阿公。